2019年10月1日是东突厥斯坦被中国占领70周年纪念日，维吾尔和其他团体将在这一天举行大规模反中国示威。东突厥斯坦于1949年10月1日被中共政权占领以后，70年来一直受到了镇压和同化。目前，东突厥斯坦的宗教信仰受到限制，成千上万的人正在服刑，成千上万的人被流放到海外，数百万的人被关押在集中营中。与此同时，荷兰维吾尔文化信息中心本月26日在荷兰哈勒姆市举行了东突厥斯坦宣传活动。本届联大一般性辩论之前，包括美国在内的27个国家星期一签署联合声明，就网络空间的基本规则以及什么是国家赞助的黑客行为、如何进行网络公平竞争等问题阐明立场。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 CNN 说，上述27国所签声明意在谴责两个国家，即中国和俄罗斯。尽管声明未点这两个国家的名字，关于国家赞助的黑客攻击问题，这个联合声明说，签署国对国家黑客行为的看法不一，不过美国等国还是就基本规则达成一定共识。一些香港示威者举行活动以支持东突厥斯坦。东突厥斯坦维吾尔人多年来受到了中国的系统性同化和镇压。据社交媒体上的信息，一些反政府示威者举行了支持维吾尔人的活动，并呼吁中国政府停止新疆大学校长塔奇普拉提被处决。活动中使用的牌子上写着：“中国总有一天为针对维吾尔穆斯林的罪行付出代价。”拉夫罗夫表示，美国退出反弹道导弹条约，破坏中导条约，对于建立数十年的全球战略稳定体系造成了严重破坏。为了避免紧张局势进一步升级，俄罗斯提出了多项建议。普京总统宣布将不在欧洲或其他地区部署中程和短程导弹。拉夫罗夫说，我方已多次呼吁美国和北约加入这一暂停协议。拉夫罗夫宣布，在本届联大期间，俄罗斯将就巩固和发展军备控制体系、裁军和不扩散协议提出一份决议草案。我们邀请每一个国家前来开展充分讨论。在爱琴海的绵羊岛附近载有非法移民的船沉没，有7人丧生，其中5人是儿童。希腊新闻社 ANA-MPA 表示，该地区的希腊海岸警卫队首先找到了一个7岁男孩和一个婴儿的尸体。